那最近呢，我后面这一台热水器又坏了哈。那我发觉啊，是水盘皮啊坏掉了哈。那我们来看一下。啊，其实水盘皮坏掉就是里面把它皮换一下就好了。可是我这一次哈，是整个水盘都把它换掉哈。像这种长柄的水盘，大概就是380块了哈。那为什么我要整个水盘坏掉？因为它这个调温棒啊，这个也会漏水啊，那干脆就把它换了。那事实上市面上的这个水盘组哈，也没有几个规格啦啊。那你如果想要自己更换的话，应该也不是太困难啊，就是把照片拍一拍哈，叫卖家帮你看一下合不合，这样就可以了啊。那换这个水盘组很简单啊，这一个啊螺丝拆下来，还有这个螺丝拆下来啊，还有里面啊这边有两个螺丝哈啊，卸下来就整组可以拿下来，就这么简单。这一次的水盘啊坏的是比较严重啊，给各位看一下啊，因为它这个打开之后啊，我们发觉这个有破洞了，就是我把它撕掉了，没有这么大了哈，就是它在这个进水的地方，因为常常拉扯的关系啊，它到最后就是有破裂的情形啊。那破裂的情形的话，会造成那个火啊，上不来啊，只有剩下母火，那个前面的那个大火就上不来啊。不过这换掉也是有我的考量啊，因为有时候就是这个样子啊，因为它这个水盘皮啊。要顶这个铁片哈 啊，就是说它把往上顶哈、啊，去开那个那个整个那个火焰哈 啊，那这个东西如果说它连久失修的话啊，造成它的卡卡的，你被顶上去下不来的时候，那会产生一个气爆的现象啊，因为。就算你把水关了哈，然后它还是一样，继续空烧啊，然后就造成泄压阀一个大量排气的现象，是很危险的啊。所以我干脆就整组把它换掉了啊，整组换掉也没有多少钱啊。那这个棒子有长有短嘛，我这一组是属于长的哈，那这边的话是2公分的啊。事实上就是说。有几家规格而已啦，那就是量它的尺寸啊，大概就可以了。嗯，那我这次有发现这个这个顶针下不来哈、啊，那也有一个泄压的现象哈、啊。那所以说，各位如果说在这个水盘的位置哈、啊，最好不要有很多杂质在里面啊。你若有杂质在里面的话，可能造成这个顶针无法下降哈、哦，这是蛮危险的啊。那当然啦，全部换新也是 OK 啦，因为毕竟比较老的这个热水器哈、哦，它的一些设备啊、哦、会比较不足啊、哦，比如说强制排气的什么啊、哦，或是说防止空烧的功能啊，这个比较没有啊、哦。那趁这个机会整组换掉也是不错的。好，那今天跟各位分享我的热水器维修的过程啊，希望各位呢会喜欢今天这个影片。那各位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按赞，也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